警察下这个停车场了啊，说是好，应该是停车场里面的车被盗了。具体位置呢，大概就是在环市区法拉盛的罗宾逊街的43-24啊，对面这栋大楼。是车被偷了。车被偷了。对对对对，直接叫拖车拖走了，他说他只能这样办的。啊，你现在就掉了吧，你这个你打工过来了没有啊？因为我要开走，你把他的把你这有车被偷了吗？不是，车位霸占了。哦，车位被霸占了，哎呀，我以为偷车呢。看到那个车位霸占了，你连个电话都没有。哇。然后那霸占一整晚，我还以为要打电话报警嘛，备案一下，然后叫拖车吧。现在拖走了？没有，他说自己叫拖车，他警察不管这些。哦，对啊，那警察来了嘛，等于算也算是有这个证据了嘛，对吧？对对对对。你不是说你自己？对啊，警察都这么说，那可以。对对对，然后他叫我去找拖车了。车哎呀，我还以为偷车呢。现在看到现在我头一次发生这种车位被霸占了，哇，这么多这么久了。现在好像来太多了，都是哇，都有点害怕治安了。对啊，这是反没素质的都来了。对啊，我看到那个警方那个警讯嘛，说哎呦，跑过来看一下，谢谢啊。哎呀，前面有人摔倒了。5月20号啊，现在是中午12:30，有人摔倒了。嗯、这大家在帮他，已经打了。哇，那个亚宅夫人的老板出来给了纸巾啊，叫了救护车了，应该叫了救护车了。哇，呀，嗯，大家一起把这个大爷扶起来啊，大爷绊的是脸上、鼻子上都是血啊。嗯，你看，但是大家帮他叫了救护车啊，但是大爷说他不去。然后咱们今天要表扬这个好人好事啊，这个。包机工的老板啊，又给大爷拿纸啊，又是把大爷扶起来，然后也给大爷从里面拿了那个一个矿，拿了一杯水啊。然后那边那个很多老外也跑，然后那边干洗店的老外也出来帮助大爷啊。但大爷坚决不等救护车啊，他就走了。你看他这个杯子上面都是血哈、啊。刚才我们一起把大爷扶起来哈、啊。前面那辆车大家看哈，是一个老外一个女的，她也下来帮助大爷。他就叫大爷说你要等那个大家看那个双闪那辆灯哈，下来一个老外，他就去问那个大爷，他说要让大爷去医院嘛，大爷一听就说要去医院，赶紧说不要。然后这个好心的女士啊又跟着大爷，现在大爷进那个干洗衣店了啊，可能在那洗衣服，还是他自己都不知道他是去哪里，你知道吗？大家看那位女士啊，她走了，她离开了啊，非常好啊，非常负责任，她就跟着大爷进去那个干洗店，然后呢可能跟干洗店的老然后呢他跟着大爷进了干洗店，然后呢跟那个干洗店的人肯定聊了一下嘛，干洗店的人呢就说都认识大爷知道吧。所以这个包机工这家老板哈，我们华人啊，哎呀非常好，马上给大爷搬了一个凳子让大爷坐一下，但是反正大爷一听到要让他上救护车，他就不愿意了，他就不坐了，他就开始走了。说纽约这个人行道，你看吧，到处都是不平的哈，坑坑洼洼的，很多老年人吧就是经常跌倒啊，我已经不是看到第一次了哈。大家看，你看他这有个梯块，你看这有个落差，有个几毫米，所以大爷啪一摔就摔倒了，经常发生这种事啊。刚才我们几个人一起把大爷扶起来的时候啊，旁边有个行人就说啊，你们还敢扶老人家啊。他就说如果在哪里哈，都谁都不敢扶哈。我说这怕什么呢，这有到处都是摄像头，对不对？见到老人跌倒肯定要扶嘛，对不对？所以今天我们给这个华人啊还有很多热心的群众啊点个赞啊。但是啊，我们把大爷扶起来这么久了哈，刚才大爷还在那个凳子上休息了很久啊，就在这儿等救护车还没来。哦，好像前面救护车来了。我先别走，我一会儿告诉那个急救人员大爷在哪里哈，要不然他看不到人。我去等一下。急救车没有开过来啊，急救车开走了。我走了过了一下，大爷现在坐在那个洗衣店里面在休息啊，坐在那凳子上。
希望大爷没事儿哈。你看吧，街道上很多这种凹凸不平的路啊。刚才那个大爷不知道为什么听到救护车他就不愿意啊，他都那么大岁数了，应该说是享受这个免费医疗的哈，可能是他觉得被拉到医院可能要整半天啊，有些人他不愿意麻烦别人是不是？你看这道路多不平啊，坑坑洼洼的啊。嗯，还有刚才啊，那个大爷倒下去的时候啊，大家没有立刻把他扶起来啊，就是因为让大爷先适应一下，就是看他清不清醒啊。如果他晕倒，有点晕了，迷糊状态的话，肯定大家也不敢随意把他弄起来，那就要等医生来了。但是大爷说让他躺一会儿哈，他说他调整调整，哎，然后他说他可以了，然后大家才把他扶起来的哈。看这个小电动车啊，后面，大家看这个小电动车啊，后面还搭了一个小箱子哈，这样骑车还是非常危险的哈，在这个车流当中穿梭啊，真的。嗯，刚才那个大爷都有80岁了哈，那所以大家看一下哈，这纽约还是很有人情的一个地方啊。你看大爷倒了哈，大家都去帮助他，所以说我们如果见到老人家跌倒，是都要去扶的啊，不能说啊我怕别人赖上我啊怎么怎么样。好，拍完那个老大爷摔倒了以后呢，我又来到了纽约皇后区的缅街啊。那昨天呢是用我的那个大疆的运动相机给大家拍了一段视频啊，有的朋友说呢是不怎么稳定啊，好像有点晃啊，颜色也不好，那我昨天又进行了调整啊，今天呢重新再拍一次啊，根据大家反馈的意见啊，拍一下老昌发超市的西瓜啊，是10.88一个啊，个头很大啊，现在的西瓜味道很好啊，因为现在天气热了啊。昌发超市永远门口这么旺啊，他们家的玉米也很便宜啊，大家看一下法拉盛的物价啊，两个才1块钱啊，5毛钱一个。哇，那水果就是多种多样了啊，你看我就扫一圈啊，不一个一个念给大家听啊，大家可以看一下法拉盛的物价真的是和美国其他州比起来真的算便宜哈，并且原来比那些加拿大澳大利亚很多那些西方的资本主义国家都便宜啊，并且很新鲜哦。看一大早啊生意这么好啊，哇，现在荔枝也出来了啊，闪荔枝3磅10块钱，新鲜的大樱桃啊每磅5.88，特价荔枝啊，特价荔枝大车里啊，你又不吃啊，都掉了。芜湖的青提也便宜，3.99一磅啊，这有山竹啊，山竹就贵一点了，每磅12.88，奇异果啊5.6啊，现天热了嘛，真是吃水果的好季节啊。感觉在法拉盛像到了中国一样，那比中国还中国，对吧？哪个省的人都有。你要说在中国哪个城市要把全国人民都集齐了啊，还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啊，就是在这么小的一条街上啊。我跟小说的是我们是我。哎呦，这两天天气好啊，昨天缅街才热了，昨天因为是星期天嘛，啊，好多人呢昨天。这也买老鼠药的，蟑螂药，老鼠药，老鼠吃了跑不掉啊。这边还有卖二手衣服的啊，这几天卖这个菜苗的生意也特别好，这也是二手衣服啊。
看的都还不错，蕾丝花边的啊。这卖菜苗、树苗的，还有卖种子的，每包2块啊，什么种子都有啊，主要是我们华人吃的一些蔬菜的种子，还有空心菜啊、玉米啊、扁豆啊。卖帽子的，帽子，5块钱，五块。倒是卖这个帽子不错啊，推个这个小拖车就可以出来了。街角也是卖菜的菜摊啊。在法拉盛生活真是太方便了。如果不去曼哈顿，你都不觉得自己出了国了。你看交通啊，也是很堵塞的，很多车。哇，这是卖艾灸的。多少钱了这个艾灸？这个12。12，还不错。要大的要小的这个。自己回家就是点上火，这个可以熏多久啊？这个？啊，对，1个小时左右吧。这个要打开以后，然后把这个插上去，点着，点着以后把它盖上。盖这个封门大小你们自己来粘吧。哦，这个很方便哦。啊，很神奇的。这么一解就可以烧一个小时。对对对，对，1个小时。这个是灸条了哈，啊对对对，灸条多少钱？灸条这个15就10块。哦，这是长的，这用2个半月，你看这个小盒，用2个半月。啊，挺不错的。嗯，总共这个15块钱，然后给你个贴，送给你个贴。哦，啊对，好的，谢谢啊。哎，这多用，用好几次。嗯，没关系，这个都可以。哎。这个都可以，然后这一个也可以，你这个拐弯这个地方，然后你很套上以后，这个随便放到哪个关节啊？啊，对，松紧的时候你可以那个，可以用这个来调。嗯，啊、好的，谢谢。艾灸，不错。你看，华人把这些好东西都带到了纽约啊。哦。街上好多人啊，我今天再试一下这个效果哈，看看怎么样。我买了2个苗，有一个没长起来，有一个还可以，不知道为什么。天津糖炒栗子。哎哎，跟他们去。来，2磅4块。这个讲的久了是吧？哇，便宜了，百果园的樱桃才便宜，2磅才4块。2磅4块很便宜，尝一个，尝不就行了？两磅才4块。好便宜、啊、可以，2磅才4块钱，很便宜的，很好的。你看客人一尝都要买啊，真的便宜。2磅4块，一刀加来。来，拿包提来。包脆包甜。来，一刀来。2磅才4块来。一条，
来，两包四块，两包四块，加油。这些特价的好便宜啊，才十五块钱。哎，两包五块，两包五块。他在这里呀，他在。险的就是他摔倒在这个马路中央啊，好彩就是梅西百货附近啊，车速呢还不是那么很快啊，真的非常危险啊，有惊无险啊。